谢谢啊，干嘛呀？你要喝呀？对呀。哦。这是我的水，你要喝让琪琪给你去买。我是看你手上有水，我不放心。 我听说李导称赞你进步很快呢，你真棒。那是因为剧组的工作氛围好，我状态进入的快。像你这样的新人啊，能维持谦虚还真是不错。我之前遇过有一些新人啊，自以为长得漂亮，就不把前辈放在眼里，自大的很，而且还总喜欢在现场。 跟其他演员打打闹闹、眉来眼去，私生活混乱，工作态度还不端正。嗯，的确是有这种现象。还有一种，就是那种刚出名呢就开始摆谱、耍大牌，在粉丝面前甜美可爱的，人前人后却是两副面孔。可不是嘛？所以呀、啊。 做人还是要有些自知之明，要不哪天怎么跌倒的都不知道。就是。马上就要开始拍摄了，我去补妆了。你快去吧，不然妆花了影响上镜，那些网友又开始挑刺儿了。他们最无聊了。就是。你就不用补妆了。 你天天都挺美。那道具装好啊！放下。我有蓝牙给你。好。金墨老师，到你了。但遗憾的是，你的智商拉低了你的颜值。 这两个演员下啊，这儿点。还没和你祝贺呢，听说你签约了英格，恭喜。哎，我去。 网上传的沸沸扬扬，说咱俩不和，而且还有人趁机挑拨我们的关系呢。是啊、哦，嗯，所以我专程过来跟你澄清一下，希望不会影响到我们的关系。不会的。那就好。 小雪，他应该不是故意的，应该应该是那边的地毯绊倒了我。你伤了？啊哦、真的假的？这个路弯弯，不能倒么小心小心，我没事。大家都回去忙吧，我没事。啊,啊，拜托大家了，这个事情千万不要传出去。 我怕对婉婉造成不好的影响，麻烦大家了，麻烦大家了，麻烦大家了。好好好，麻烦大家了。大家散了,了,了,了吧，别看了，别说，我保密啊。别看了，别看了。你抢了板之后，拿着球就往前跑，往前带，结果这两边有人夹击你，传球传不了了、啊，怎么办就直接涵涵，休息室那好吵，不知道发生什么事儿了。你赶快去看一下。哎，好。